党政部分为关注的是立法院选出了新任的政府院长，是国民党籍的韩国瑜还有江启臣。总统蔡英文也在脸书上祝贺韩江佩，期许未来国会能够理性沟通还有监督。民进党主席赖清德他在受访的时候也是先向韩江佩表达祝贺，而至于连任失利的前立法院长游锡堃，他宣布辞去立委。赖清德也特别表达他的感谢之意，说对于游院长的风骨非常钦佩。一时的胜败并无法决定一切，不要放弃。台北感恩参会，民进党主席赖清德喊话鼓舞立委选将。这回选举，民进党在台北市掉了一席，再加上其他县市丢失的席次，绿营国会没过半，立法院正副院长都被国民党拿下。首先，我要恭贺韩国瑜委员、江启臣委员当选中华民国第十一任立法院的正副院长。我非常希望未来立法院在各政党既竞争又合作之下，能够多多通过福国利民的法案，对外呢也能够持续进行国会外交，拓展台湾的国际空间。恭贺新任立法院长展现风度，总统蔡英文也在脸书发文恭贺新任政府院长韩国瑜、江启臣，期盼未来的新国会能不分朝野党派良性沟通、理性监督。但也问及民主前辈游锡堃角逐连任失败后，立刻遵守承诺，请辞礼让。没有办法顺利连任，我相信社会应该都会感到很可惜。游院长在13号之后没多久，就曾经跟我见面。如果未能如愿的话，他也会辞去立法委员的职务，栽培新的人才。游院长的风骨啊，令我非常钦佩。除了国会龙头之战把姿态放低，但另一头民众党总召黄国昌正副院长选举后再向蓝绿开战。傅昆萁先跑去跟柯建铭紧急组织紧急组织，然后来他就跑来我这边，说那个国昌兄啊，讲好了哈，说。我们2月23号的时候开议，你们两大党讲好，那你来通知我说我要接受，我就直接跟他讲，我反对啊。不愿意在立法院说的节目上直接不吐不快，新国会蓝绿白间角力，未来政局更暗潮汹涌。谢立勋、张颖杰台报道。